感冒之后咳嗽非常厉害哈。这个不管你是这个咳嗽黄痰，大家知道是什么？是不是小间穴？小间穴是在这个位置，咳嗽黄痰，小间穴加心肠穴啊。但是正常咳嗽可能它不光是黄痰，它咳的很厉害，就是从这个地方，我说的是右手哈，中间取一个点，然后在这个地方再取2个等针点，看懂了吧？只扎右手，心肺3针，再加上什么？补中益气。补中益气是不是在腿上？补中益气，一会儿实操的时候就是咳嗽黄痰超级厉害，吭咳不停，但是有痰，是不是？当然黄痰也快好了。如果又咳得很厉害，又热，感觉整个肺又很热，感觉你们有没有过肺热的经历？是不是？就是感觉嗓子和整个气管是温度或者是很高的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对，所以就是它是泻心肺大热，就它加上补中益气，然后还有一种就是你给它温益3针，上面是不是讲过温益3针了？温益3针放完血，然后加上它和补中益气，然后如果他正好还感冒着呢，还有感冒症状没有解除呢，是不是你再加上它和它，或者倒换着来，它和它，基本上1、2次就 OK 了。我们用的是大招哈。如果说老师我就想少扎点少放点，然后我最简单的方式是不是它只扎右手哈，右手的它和两侧的2脚的补中益气，完事了。现在给大家演示一下怎么操作。